喝啤酒，喝红酒，喝洋酒。大貔貅，大貔貅，大貔貅，大貔貅。盘点东北男人的家庭地位。别喝了。咋的？我就喝。再我收拾你。说我就喝，谁也管不了我。你这不敢喝的，你这是。有啥我喝？我喝了啊。喝了，喝。如果一个男人连在家抽根烟都偷偷摸摸的，挺窝囊的。干嘛呢？嗯。干嘛呢？嗯。媳妇儿，我同学聚会取消了，家里的剩菜剩饭还有吧？有啊。啊，那你别给狗了，我打死打死得了。天天不知道跟谁俩，瞅我干啥呀？瞅我，谁呆着了？那你也胖圆啊？你又想哭？哎呀，你这个机会中了！哎呦哎呦，去哪了？我今天就问你一句实话啊，你到底怕不怕我嫂子？你问的是实话吗？咋的？你蒙着你不笑话吗？我怕他，我能怕谁呀？哎呦！看没看见？挺大老爷们儿，他妈不务正业，天天围着锅台转，在家做饭。不是我瞧不起你们的，你们能有我做的好吃吗？收拾了。咋的？喝多了啊？没有。是不是喝多了？没有。他妈喝点啤酒搁这吃大哥呢啊？爸，少点，少一点。没啥意思，别干了。这是干啥？这事自个儿还要了？我先洗衣服。炸驴肉葡萄不吃，非得喝呢。葡萄味儿的奶茶，你哪那么些心思啊？人长得好看的小闺女事才多呢，你都四十多老娘们儿，你哪那么多事啊？你看有眼没脖子，有个葡萄吃就不错了，你看长那个熊干。哈哈哈哈哈！哥，买的葡萄味儿奶茶，这葡萄别吃了。漂亮小闺女有的你也要有哦。你为啥每次非得在我后面洗漱呢？你洗漱太单纯。每次我洗完脸，能捡你剩下的洗脸巾你用，用完了之后，啪一撕两半，一半我过来擦厕所，另一半我把地上一顿擦，你这些头发啥的就都粘上了。你用完沐浴不归位的习惯特别好，每次我拿它刮这个牙膏地，一管牙膏能多用出好几次。边刷牙边检查，吹风机黄没黄，洗碗夹亮没亮堂，家不归千万条，安全第一。用这百洁布擦一下整个洗发水池子，再碰一下香皂盒，顺手就把水池子刷出来。刷完了之后，皂盒跟这水池子都锃亮锃亮，多好！你看也洗完了，这厕所也收拾干净，省下时间，这不都我自己随意支配？我乐意做饭做饭，乐意洗衣服洗衣服，我都有习惯。你干啥？爸，你哭，我今晚跟你睡。嗯，爸别走，你自己睡，我今晚上听我爸的。老公，我都半个月没跟你睡了，我今晚跟你睡。你半个月没跟我睡，我也不跟你睡。老公，我自己睡觉害怕。你这男人怕什么玩意儿？你自己睡呗。老公，我给你钱，你今晚跟我睡，我给你钱，行吗？啊，我没见过你撒花点儿。我都给你，都给你，行吗？钱都给你了，行吗？你都给我，我也不跟你睡。难过。我给你点脸了，是不是？爸，你回去来。你跟谁睡？啊？你说过。你给我往里窜。这辈子你都不会离开我，离开我。太多太多，让。